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TNT。哎呀，这个声音非常的。装上这个材质包之后，主菜单的所有界面的声音都会变成。这是衰落音效，非常的优美动听。开箱音效和合箱音效也是这个东西。吃完金苹果之后，会播放优美的小曲儿。这是攻击音效和击杀音效。这是拆床音效。拆床音效一共有4个，这里只播放了其中1个。这是床被破坏的音效。Oh shit! Here we go again. 射箭的音效，还有捡经验的音效。刚刚忘记介绍了 ，TNT 爆炸，还有一个全损音效，耳机直接炸裂了。这是铁针的音效。可以看到非常的炸裂。这是开门的音效。用了这个抽象音效包之后，打架都变抽象了。那么你还在等什么呢？快去评论区下载吧！哈哈哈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